我先说一下这一期的有啥：羊羔毛外套、棒球服，还有一个麂皮绒的那双面的外套，两穿的，还有两个内搭，一个裤的。就不废话了，咱们就上正式吧，开始。嘿，上来了吧？这个外套是不是可好看，姐妹们？这个外套是个双面的呢，还就是它能两穿，它外面这一层是那个麂皮绒的，超级舒服那种，而且特别好打理。这边是有一个刺绣，后面是一个大刺绣，背面穿出来的话就是那个小香风，带点休闲。我感觉这一面更好看，我比较喜欢这纯色的麂皮绒这一面，就是很厚实那种，但它上身的话也不显臃肿。看一下我整体穿搭，带了一个书包，最近特别喜欢这书包，主要是它那个颜色比较特别，是一个豆绿色的，比较不容易撞款，几乎是不咋撞款。秋冬穿衣服的话，我觉得更适合这种白色，比较衬人，比较有特点，穿上去之后比较丝巾那种。前面是一个小刺绣，后面有一个大的。它一身是毛呢的，袖子是皮优的，这种的话就比较容易打理。咱平时这蹭蹭蹭，上课还是啥蹭蹭蹭。其实我感觉它这个毛呢一身这块弄得有点像那个小马甲，就是乍一看的话，不像是一个外套，跟一个外套，然后外面套了一个这种马甲一样。上面就是纯白，然后搭了一个小白鞋，上下呼应。然后我在屋里面录视频，屋里面就也没有开空调，这一会儿就出汗了。每一年都特别流行这种，这个穿上真的就是整个身上就热乎乎的，跟开了一个小空调一样，穿着很热。这个浅卡其色，应该是没有色差的吧，是有点那个浅卡其色。这个口袋是军绿色拼接的，我里面穿的是一个 T 恤，然后贴身穿的，超级舒服。这里面是那种特别格风的那种。它领子也够高的，这个颜色的话也不怕蹭粉，你看就涂上粉底上面蹭也没事，就根本就看不出来，非常冷酷。这套很好看，看365没有死角。这个上衣其实今年有好几次我都想买了都没有买，我觉得你穿的比较多，就卖的比较多嘛，今年比较流行，但是上身的话还是被惊艳到，所以还是不能光看，还得上身试。我搭了一个这，因为这一套是纯黑色嘛，我搭了一个这种比较亮的包，我刚买的，迫不及待就背上。咱有条件了，咱就那个扎高马尾穿这身，我这不行，头发太长太沉了。咱们外面穿一个羽绒服，然后进店去吃饭或者说到家这样一脱，衣身比较短，是一个小短款。袖子设计比较长，就是拉长你这个胳膊，显得整体比例很好，然后显得胳膊也非常瘦。它的衣身包括袖子上面都是设计的这种竖纹的，竖纹的话就是视觉上会比较显瘦一点。我以为这衣服穿上会是这样的效果，但是就是我想太多，它有点肥。没有了，姐妹们，今天分享到这里，再见。